看了一下之后，他又买了一把刮澡刀。上一期给大家留了个问题，那就是什么澡跟黑猫澡是相对的呢？评论区里有很多朋友猜什么澡的都有。我们要看的主要是黑猫澡的形成条件，那就是较强的水流，而蓝绿藻就会出现在水流较弱或者是没有水流的底床当中。我是找了好一圈，终于是找到了一点点，就是这些呈蓝绿色又有黏糊糊的东西。和黑猫藻一样，它的生物去除法是不太奏效的。作为早在38亿年前就已经出现在地球上的生命体，它的适应能力也是非常之强的。不过我们也不用去惧怕它，只需要换水，降低一下光照，就能很好的改善这个状况。如果非常严重的话，也可以采用抗生素类的药物去除它。当然，你要想办法改变你的水流环境，同时也要避免底床能接受到光照的部分太厚。那这瓶液肥我送出了3份，还有一位朋友呢没有回复我地址，看到之后赶紧回复啊。其余的缸呢也没有太显著的问题，修剪，简单打理一下，也就完成了这个周期的工作了。首先要修剪的是这个35缸，已经开缸40多天了。今天给它做的是第2次修剪，再经过个1、2次就基本成景了。黑暗森林开缸也将近50天了，今天也是第2次修剪。这个缸的成景期呢还需要更长的时间。这口缸开缸也有2个多月了，可是我一直觉得它状态不佳。翻找了一下开缸时的视频，感觉还可以啊。只不过因为有 UK 雨裂，我会经常的加一些液肥，不过有时候把控的不太好，也就导致了缸壁上的这些绿陈藻一直都很旺盛。这种藻是比较常见，它的出现也是正常的，而且也比较容易处理。大多数的除藻生物都能解决它们，不过生物去除法你想让它去除的很完美也不太现实。大家能看见这些绿陈藻已经被啃出了斑斑点点的花纹吗？这个就是小精灵干的，不过缸里呢只有1条，我需要再加几条。这缸里的鱼被捞走之后呢，我加大了二氧化碳的输入量。宫廷不仅颜色好，而且长得快。有那么几位无聊的小哥们儿曾经问过我，红宫廷里包着绿宫廷，绿宫廷里夹着红宫廷，你当初种草的时候是不是喝多了？我就纳闷了，谁规定的红绿宫廷一定要分开种？难道你不知道拔丝地瓜里要放盐，红烧肉里要放糖吗？它混合在一起的效果也挺好看啊。修剪的时候也不用刻意的去区别对待，谁高就剪谁呗。修剪还是挺容易的，但剪草5分钟，捞草半小时啊。剪下来的这些小零碎呢，没法送给大家，不是我小气，而是它太短了。之前的一些缸里呢，为了给大家留草，它留着就留废了。因为这些草如果不及时修剪呢，它长高之后就会阻挡光照，下面就会出现溶液，上面看起来繁荣昌盛，下面看起来全是光杆。还有就是草缸修剪工具这一块，如果说你的缸造型不是很复杂，一把剪刀一把镊子就足够了。就像中餐一样，铁锅炒勺大菜刀就能做出很多的美味，所以基本是没有必要去追求那些工具的精细复杂化。我常用的也就是有个10几把。对于男生来说，收藏工具是一种奇怪的爱好，但又乐此不疲。这些东西放到以后我们慢慢聊。哦，对了，要香香草的朋友呢，再等等吧，最近还是有点冷。这些修剪下来的我都已经囤起来了，不用担心。最后我们来收拾这个缸，顺便跟大家说一下我的打理流程。有很多朋友不知道打理的时候应该先干嘛后干嘛。先说最后一步，那就是换水，因为我看到了很多朋友第一步就换水。我们修剪这些水草呢，它是会受伤的，除了往外冒气泡之外，还会释放一些东西。在大面积修剪之后呢，一个品种的水草释放的物质会影响另一个品种，但这种影响通常是比较微弱，也不容易察觉的。可长此以往的影响呢，会导致有些水草会出现一些奇怪的病症。所以第一步，你无论是剪草还是擦缸，都不要去先换水。如果缸里需要使用一些药物，我会先下药，然后再修剪，最后是清理缸壁，然后是换水。在清理修剪过程中，我们翻出来的一些水草泥和杂质，还有一些碎叶片，都可以通过换水来抽掉。处理缸壁上的各种藻类是十分简单的一件事情。小一点的缸我们可以直接用磁力刷就能很好的解决，稍大一些的缸日常小维护用磁力刷也能解决，但想彻底的清理一次呢，我还是喜欢用刮藻刀。特别是有了这把刮藻刀之后呢，我就更喜欢它了。首先是它的功能比较多，这盖子上的小胶皮非常有用，用它来平沙、清理一些玻璃上的软质藻类都是非常好用的。它的刀片呢是没有棱角的宽刀片，用起来非常方便也很安全，不用担心会划伤玻璃胶。而且它还十分轻便，但也恰恰是很多人抱怨的一个条件。
这么多年我一直在用硬杆的刮枣刀，如果说这种软质的不好的话，我可能连看我都不想看它一眼。正是因为它的韧性，才不会轻易的划伤玻璃，也不用担心它会断掉，这是玻璃纤维的，不会轻易断掉的。很多朋友对玻璃纤维又不太了解，不放心这个材质。我想问一下大家，难道不放风筝吗？现在很多风筝的骨架都是玻璃纤维的了。刮枣刀的握把里呢，还藏着一把小刷子，可以很好的解决角落里的问题。而且它并没有因为增加了很多的功能，就把自己的本职工作丢掉了。3下5除2就能给你的鱼缸玻璃带来一片洁净，用着顺手，效果又理想，所以刮枣这项工作呢，让我越干越上瘾。Nice。重点来了，那就是它的价格不高，42厘米长的19块9，62厘米长的23块9，两个尺寸的配置都是一样的，都带有10个刀片。之前有位朋友把刀片弄丢了，他想再买一盒，看了一下之后，他又买了一把刮枣刀。所以我建议大家两种尺寸一样一把，哪怕是为了刮枣刀片呢。当然，的确有些朋友是用不惯软杆的，也有硬杆的。2节的是46厘米，32块；3节的是65厘米，39块。至于如何选择，就交给大家吧。反正我的硬杆刮枣刀呢，已经不知道放哪儿了。活干的也差不多了，最后把这些水渍再给它刮一下，就大功告成了。年后的第一个打理周期算是结束了。那接下来我们会分享一口草缸从无到有的开缸过程，敬请期待。